唱后门吗？好，唱唱。味儿倒还行啊。现秀门没现别到这里接唱，哎，现唱后买才是好歹嘛。你怎么知道我不买啊？你买多少？嘿，小孩，收你了。利益多少你？三百四。哎。说个实价，别人还你不卖，大哥，你要算三百二。哎，再少一点。不能再少喽，大冷天金翅金鲤的活鲤鱼，三百二十个钱一斤还贵啊？三百二。哎呀，三百二。哎，鲶鱼多少钱一斤？嗨，买鲶鱼待客像话吗？啊，我给人家买的。你说个价，三百钱。三百钱？哎，行啊，二百六，还家不买。二百八，不中不中不中。嘿，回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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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要多少啊？一条。嗨，讲了半天价，才要一条鱼啊！好好好，我算开开市，图个吉利。哎，搞着点啊。没错，嗨，你高着点。你看，再高都坐不住了。二斤四两，我一手掏两家，回去好交代啊。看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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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贵呀，咱得找个城市。张大官，我可是光棍也肉不得沙子去，你想用官腔秤砣来打我，你妄想你你兄弟别生气，我去生菜，我去生菜啊，活气个屁啊。好好好好好好，二斤四两就二斤四两。哎，多少钱？五百八十五个钱。好拿。哎，别动，少五个钱。哎，往后我多照顾点就有了啊。张大官，留着那五个钱给你爹去买棺材去吧。你说对了，我正愁俺爹不死呢。不要脸，占便宜。我张大官要是没占着便宜啊，那就算吃亏了。我爹爹谢饭，自己耍那呀哟，那呀哦哦那呀哟，自己的写法自己耍，自己的算盘儿哦，可要自己打，为人越不像自家，不是喊来就是杀。说起俺丈夫，他可真不傻，处处精打细算，做买卖真是皮照里捞面，烫水不漏。俺两口子是，我当里，他当外，弯道对着个瓢切菜，几年的功夫，把小日子过得富富裕裕的。可就是一样不入心，老姑姑八十多了还不死。当初他是个木匠，能动弹的时候使刀使刀这个，刀弄刀弄那个，现在爬不动了，还得我伺候他。哎，不想这些不痛快的了。
爹发财幻想，今天要来看看我。大清早起，我叫俺小他爹上鸡割肉买鱼去了。哟，眼看天上了，我收拾收拾，给俺爹做顿像样的饭。鸡半斤，韭黄干粉皮，木耳蘑菇斤斤，才外加一条大鲤鱼。不，大鲶鱼。什么？鲶鱼？呸！你不知他老爷爱吃黄河鲤鱼，你不知道他老爷爱吃黄河鲤鱼吗？反正都是鱼呗，也差不多什么。他老爷走南闯北，什么好东西没吃过？恁家的鲶鱼能上戏？恁家的鲶鱼能上戏？他娘，你不知道，鲤鱼一斤300元，鲶鱼一斤才280，二斤四两鲶鱼比鲤鱼，省着80-90元嘞。哎呦，可叫你气死了。哎，他娘。我说孩他娘哎，你可别生气呀，听我对你说仔细。去了头，见了尾，坐上一盘挖块鱼，你凑合凑合一盘菜，哼，这鲶鱼一样当。当什么？当鲤鱼。哎呦，你这个该死的呀！你给俺爹还耍心眼了你。那你咋给俺爹耍心眼了？恁爹能和俺爹比吗？啊，恁爹是个爹，俺爹也是个爹，叫你说这个爹，还有两样货神呀。就是不一样。咋不一样啊？看看，俺爹是李家庄的新发户，富太太的像个花样，恁爹是穷山沟的瘦赖牛，穷兮兮的像个猴样，他就是不一样。啥？别装了。
给咱爹做饭了没有啊？做了。做的啥饭？糊涂。啊？又是糊涂啊？老二家糊涂，咱也糊涂。嗯，那不成了糊涂一家子了吗？啊，看看，光能吃不能干，不喝糊涂吃什么？我早就跟你说过，给他做顿金银馍吃。啥是金银馍？大大的糠团子，外边薄薄的包上一层白面皮，又好看又不硌牙，多好啊！我没那些闲工夫去捣鼓那个。哎，常言说的好啊，坟头上烧纸，那好歹也得挡挡活人眼目啊。你有那闲工夫，你去挡呗。嗯。他老爷今天来，叫老头也过来。怎么？陪客？不不不不，我是说那残汤剩菜的给他点吃。又剩粮食，还剩菜货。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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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别恶心我了。看着门儿。啊。到哪去啊？给那个老不死的送饭去。Thank you.
对，管吧，选吧。又是糊涂。怎么不喝？冰凉咋呀？不能喝呀。不能喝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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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刚喝了还能看家嘞。杨老弟，要过来，我自己过。对，我自己过。大官，大官。起来包包了没事，你咋呼啥？把杨老弟还给我啊。是缺你吃嘞，是少你穿的呀？啊，你把杨老弟要回去叫司令解放说我不孝顺是吧？不，我没见过你这样的爹，没事吃饱撑的早上，你也不怕人家笑话？大官，你看我成天家啥活都不能干，光给您添麻烦，你把杨老弟还给我，我自己过吧。哦，我明白了，你也不是给我要的，你明明白白是找我算账了是吧？那好，咱就算个一清二白啊。我养活你八年了，一年360天，八年6×48=32，总共是2880天。你连吃带穿，一天300个钱，不算多吧？
3824，3824，23入6，共864吊。哎呦，哦，咱父子爷们儿清明，这把儿算432吊。我再让一步，把这两吊零头磨了去，430吊。哎，来来来来来，咱是一手交钱，一手交的，拿来，拿来吧。大官，你这不是难为我老头子吗？啥话？公平交易，同受气嘛。这当初，当初你就不该把你交给俺。哎呀，我的麻烦的个爹呀，你一不喊来二不杀，当初叫的为什么你不唱出两个曲儿，说出话来不算话。爹，我看你是越老越有年纪，越有年纪你越糊涂起来了。他一点也不糊涂啊，他是现在伺候的不好，好吧，这月是小金，今天是29，明天是初一，到恁小儿贤媳那里去唱唱吧。好好好。但愿他能小小停停地
必多住几天？啊，娘子，你回来啦！回来啦！啊！人可好？好。哦，岳母大人可好？好。嗯，他小姨，你咋那么些理呀？读书之理在于名理呀。怪不得人家都说二相公比大相公之理，你的理就是多。哎呀呀呀！多谢娘子夸奖。大哥，岂能与我相比？提起大哥，我倒想起来了。什么事啊？昨天在路上碰见咱大哥了，见他打的酒买的肉，我就问他了。大哥，不过年，不过节。大舅割肉干什么？咱大哥就说了，给老的吃。嘿，你看咱大哥大嫂对老的咋孝顺起来了？啥呀？他岳父来了，那咱老的做皇子。哎呦，你看看，我这个人呐，心也太实了，原来是说啥不行善呐、这就叫善于人间不是真善，恶恐人知便是大恶，这都在书本了。大哥吃亏就吃在不读圣贤之书，不惜孔孟之礼呀。哎，你好容易去一趟娘家，为什么不多住几天？本想多住几天，想起家里还有老的。老的？还不到日子呢。啥？不到日子？你好好算算。昨天29，今天30。哎，你明天回来也不晚了。哎呀，你真糊涂！上月是小金，今天是初一。啊？又是小金，可不是吗？嘿嘿，一年6个小金都让咱大哥占去了。哼，他要是公道些呀，就该晚半天再把咱爹送来。他两口子那么刁，能晚送来？妹妹。哎，我倒有个法子，能把他们占的便宜赚回来。什么法子？快快讲来我听。二相公，你过来。哎呀呀呀呀！高才呀，高才，真不愧我二怪之贤呢，主爷。哎呀，俺的二相公啊，俺哪不是为了你呀？你为我，我为你，都是为的咱自己。人不为己，天诛地灭。哦啊！不走了，快点走！我走不动了，您就不能叫我吃罢早饭再走吗？爹，不行，吃了早饭没法算账。天这么冷，等出出太阳，暖和暖和再走行吗？你快走了不就暖和啦？我
我走不动。我搀着你走好不好？不行。我搀着你。哎，人老了有啥用啊，你连路都不能走。这不是到了吗？也没动断你的筋啊。等着我去叫门。嗯，老二还没开门啊。老二没在家。嗯，不对。用石头砸，明明那夫妻都在家，不声不响装的什么傻，砸不开门来，我把那骂，我骂那全家都死绝了。哎呦，你找十年吧，不怕叫他妈，你都死绝活了。哎呦，越骂越难听了，全当没听见。你还有爹不？你还有爹不？我也有办法，看你要不要爹。来，爹，你不是走不动吗？我背着你。啊？你背我上哪去呀？嗨，你别管了。来呀、啊！哎呀，人老了有啥用啊？骨头都是个人嘞。你背我上哪去呀、啊？嗯，从墙上把你搓过去啊！这墙这么高，我怎么能上得去呀、啊？没多高，你过来试试。啊！不行，大官放下我！哎，你这些毛病。你好歹扒着点上。大官，我头晕，我要掉下去了。要掉你掉墙里边，掉墙外边没人管吧？大官，哎呦！马上大官开不干呀，错我上香堂。是我亲手捏，想不到啊。
大哥，你醒醒！这不是阴阳兄弟吗？哎，大哥。咱俩多年不见，你可是真受苦了。谁叫我摊着这样的孩子呢？这都怨你，从前惯得他们不通人性。你40多岁抱娃娃，冬里早，夏里瓜，秋里葡萄催马。乖乖回马娘，洗了个你哟，咧着个大嘴笑我，笑我，舍不得吃，舍不得花，枉费那钱财养冤家，枉费钱财养冤家。事到如今又有什么法子啊？大哥，你太窝囊了，为什么不写个状子告他们个无依不孝？告他们，万一打得他俩有个好歹的，我这心里也到现在你还疼他们，可他们不疼你啊。你总不能老这样过下去啊。老兄弟，我又有什么法子啊？没有法子。哎，有了，大哥，我这个法子除非不用，要是用起来，保险叫他们两个振作孝敬你。哦，啥法子啊？大哥，这行吧？有啥不行？对待这样的儿子就得这么办。you
个地方晒太阳去，等着他们来叫你。我是王银匠。哦，银匠大叔啊。你是大官啊？哎呦，快20年不见了，你也冒堂堂的发福了。哎，大叔，你有什么事儿吗？也没啥事儿，来看看恁爹，顺便把账算算。俺爹多咱改下你的账啊。这还是头些年恁爹不断在我炉子上画银子，俺俩从小有交情，他画银子的活钱。俺爹带了二家，你去找他要吧。哦，没在这边，那好。哎，大叔，俺爹画了多少银子？一回30两，一回50两，哪记得清楚？怎么，恁爹没告诉你？没有啊。耶，看这个老头子存那些钱干啥，留着银子熬汤喝。好，我到二怪家去看看。哎，大叔你坐一会儿。哎，不了不了。哎呀，你呀，说起那话来像吃了枪药一样，这不把人家给轰走了。人家话里有话，话里有话啊。话里有话啊。咱爹手里八成有私房，有银子，你快去把咱爹接回来，别让老二哄了去。快去呀，你快去呀！你慌啥？我得先去听听银匠咋给老二说。受之父母，别人岂能喊得？二相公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你是哪位？我是王银匠。哦，银匠大叔。嗯。哦，请到寒舍待茶。好。来，见过大叔。大叔，这位是贱内。哼，贱内啊，是二侄媳妇吧？嗯，大叔有何贵干？没啥事儿，10多年没来过了，来看看恁爹，顺便把账算算。爹不在这里。没在这里又上哪儿去了？在张兄那里静养。明白了，这是躲起来不给俺见面了。
真是亲归亲，菜归菜，肩膀不起，粮不来，恁有是恁的，俺穷俺不占恁，这是恁该俺的，又不是俺来求恁。大叔，俺爹该你什么？恁爹在俺炉子上画银子攒私房，欠俺一二十年的手工钱不给，俺这么大年纪这么远的路跑来了，有钱给钱，没钱给花，不敢老大推老二，老二推老大，拿我老头当猴耍。恁的好日子就是这样过起来的。张木匠，我算认识你了，我算知道恁这一家子了。大叔，我不要发怒，我不要发怒啊。哎，这画银子，是啊，从前恁爹三天两头不断到我炉子上画银子，凑些碎银子给他画成银壳子，再把银壳子给他铸成银坨子。我看恁爹画那么多银子，我就问他了，大哥，你花那么多银子干啥？你爹就说了，干啥我藏起来。我问他，大哥，有银子不花藏起来干啥？是啊，有银子不花藏起来干啥？你爹又说了，藏起来防备着我老来用啊。我说大哥，你老了怕啥？你有两个好儿子。那时候你还小嘞，恁爹抱着你。我说大哥，你看看，你看看，你怀里还抱着个宝贝蛋，你老了怕啥？恁爹就说了，哎，我的老兄弟，你没听人家说吗？爹有娘有不跟自己有，自己的老婆有还得给着手嘞，还指望儿子啊？我把他们拉扯大，谁知道将来他们养不养活我啊？哎，你听听，你听听，恁爹对恁都有这种心，怪不得他今天对老朋友这样。我算知道了，知道了。大叔，大叔啊，俺爹年老多往事，不是躲着恁恁爹生气。是啊，往事他就忘不了咱钱。对，爹有钱，有钱就是爹，赶紧找爹去。不吭声，老儿先把爹找到他的红发替我能、我得先把财神弄到手，任凭他等也不中。是你出的好主意，把门这一关，财神爷关到外边去了。怎么，我还都不是为了你？哎呀，快走，快走吧。Thank you.
了个亲爹呀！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累死我了！哎呦，大爹，你怎么跑这儿待着，叫我找了你半天？他不开门，我没有地方去呀。那你不会回咱家去啊？回咱家啊？吃饭又没法算账。这是哪个混账东西说的？这亲爹吃亲儿的饭，这算的哪笔账啊？你叫我回去，恁小他娘不愿意，你怎么办呢？大爹，你又提起小他娘来了，我回去对他一说，叫他劈头盖脸骂了我一顿。他说：“你这个该死的，只许他不养，不许咱不笑话。你把老弟拖到墙头上，就不怕别人笑话吗？去，把爹接回来。阿爹，是他叫我来接你来。哎，那老人家不是走不动吗？来来来来，我背着你。不。”年老骨头硬，你也背不动啊。背得动。像你这样的爹有十个八个我都背得动。来来来，快来。坐下。哎呦，您看把老人家冻的。去把那个皮袄拿来去。您看看，只要叫街坊四邻看见，您说笑话不笑话？爹，你先配上这个皮袄暖和暖和吧。老二，我把你这个石头缝里蹦的，恁也不怕天打五雷轰，恁当爹立了恁就不能活吗？好吧，恁嫂子从今往后孝顺个样子给恁看看。哼，老二他是人吗？爹，你别哆嗦了。你这么一哆嗦，俺心里光难受，俺心里光难受。是小人之辈，走进去喝。爹，为何不到那边去啊？是啊，尽孝也不能让俺大哥一个人进了吧。你不开门，爹咋进去啊？我咋不知道爹去了？你不知道，他二婶子也不知道吗？俺不是从娘家回来了晚了吗？别装了。
爹，快走吧，家里给你焖上肉了。俺在这炖上鸡了。耶，大嫂，炖上鸡也不行啊，得按规矩办事儿啊。俺能叫爹走，在这里俺孝顺爹一辈子。大哥，你说了算呗。是啊，你说了能算吗？嗯，你看我算不算？大哥，兄弟们有话慢慢的说嘛。君子动口不动手。哎呦，你这个无用的呀！他爹走，爹该到那边去了。哦、爹不能走，不能走，爹到那边去。爹不能走，到那边去，不能走，到那边去。大哥，哦，就大叔来了，大叔来了，老兄弟，老兄弟，快坐，快坐。好，好，好。阿爹，坐，坐，快坐下。大哥，看你这儿女满堂，光把父乡、把老朋友都忘了吧？这还不都是你？哎，这都是你的福，这都是你的福气。哦，可我的心里过不去呀。爷，看看，因为给我两个钱儿，就放到心里了。咱不是多年的老朋友吗？三十钱五十吊的，咱弟兄还喝不着咋的？哦，大哥，有钱给我，没钱拉倒，真没钱日后再说啊。哦，嗯，哦哦，大哥，你可要沉着气呀、啊、要不就好比热包子掉了底儿，可就露馅了。老兄弟，我这心里直嘀咕啊。哎，嘀咕啥？哎，大哥，哦，你这么大年纪，别小心眼了，听我的话，就这么办吧。啊，好，就这样办呗。我改天来啊。大叔，大叔，好好，我改天来。老兄弟，你走。阿爹，爹，快回屋去，外边冷，外边冷。阿爹，啊，该到那边去了。阿爹，不能走，该到那边去了，不能走。哎呦，哎呦，哎呦。是初一，我还是到二小那边去吧。不、哎、爹，听见了吗？爹吩咐下来了。不遵父命，乃为不孝。阿爹，今天天气真冷，依我说，你还是在这边。不不不，咱还是照章办事儿。我还是到二小那边去吧。啊？哦，今天天气冷。这个皮袄我先穿着行吗？啊，你穿着吧，穿着吧，阿爹。阿爹，你穿着吧。爹，你脱下来吧。为啥？脱下来让大哥穿。你看看这老样皮袄，
吹的那压死人，这那是老人家穿的吗？这是。能二小瓜，哦，把你那又轻又暖的狐狸皮袄脱下来，给咱爹穿上。脱下来，快点！对，对对，穿上我的，哎，穿上我的。赶紧走。爹。这皮袄穿上舒服不舒服啊？哦，狐狸皮袄真舒服，穿上好似入了腹。呸！呸！呸！没看那个小二老婆子儿的吧？等下半月看过来。你要呸啊呸！你看那个小二老婆子儿的吧？等下半月看过来。走吧。啊。Thank you.
老二买肉又杀鸡，他不是小春为的银子，他若把银子诓了去，我小春老爹二年去不去，到那时我狗啃骨头干眼膜，猫咬碎泡不关系。恁夫妻总有千条计，我来个爬墙偷听对付恁。啊，爹爹，常言道人生在世难过北呀，你这么大年纪了还有什么话留给俺吧？是啊，趁爹在着就把你那心里话说了吧。嗯，我也凑合着听听。你们伺候我很好，我还有啥话可说的呢？不不，不是这个。爹，他说的是哪个事儿？哪个事儿啊？是叫爹爹把知心的话讲一讲，我好拿笔记一下，将来好找你说的那个地方，去做呀。哦，好。哦，我就说了吧。啊，我老实一辈子了，就知道安分守己的过日子，你们记下吧。哎呦我的爹呀，这个还用你说呀？这个俺早就知道。早知道更好，我死了也就放心了。不不不不，不是这个。不是这个是哪个呀？是，哎呀我的爹呀，你叫我念书人怎么能说出口来耶？哼，你要是能憋到你肚来，我叫你个爹。干脆打开窗户说亮话，我说什么问他银子在哪里藏着。你不说明天都是十六了，说去。爹爹，你给人家多少银子，人家给你多少银子，说出来我好记下，到那时候父在子还子成父也啊。爹爹，这都在书本啊。这钱吗？多少？白黄，白黄，让我想想，让我想想。对，这么些年了，让咱爹好好想想吧。好好，快有路门了。娘子，相公啊，端菜去。东西响了，看看去。哎呦，
原来是个狗，吓得我一头冷汗。有点劲儿啊！可有了指望了，可有了指望了！阿爹，你把那东西藏哪里了？该说了。是啊，也该交代一下了。干什么？今天是初一，来接咱爹呀！不能接。为什么？没看见爹病了？病了，把爹抬回去治病啊！对，抬回去治病。不能抬。不能抬。爹是咱大伙的爹，还是你一个人的爹？我什么不能抬啊？是啊，尽孝也不能让你一个人进了，我就非抬不可。就是不能抬，非抬不可，不能抬，非抬不可，不能抬。抬吧，抬吧，抬吧！快抬，快抬，快抬！棺材、寿衣、发丧，都是你的。你爹是你一个儿还是两个儿？我什么让俺自己谈呢？你抬死的就得让你抬，俺就是不抬，就得抬，就不抬，就得抬，就得抬，就得抬，俺就不抬。哎呀，都别吵了，咱爹有气了，有气了。你快叫！阿爹，你可不能这样走啊！有事儿了。Ah!
像谁呀、啊？像我。爹，像我，像我。别言起说说，管你哪不像，像王一样，这里头一定是文章。你去找王一样，别让他去。对，你看着别让他动。爹。三爹临言起誓说：“看见那渡江，想起往印江。这么说，得给印江报丧喽。”是啊，从小三爹就疼你呀。依我看，你在家守丧，我去找往印江。大哥，你是咱家的长子，还是你在家守丧，我去？还是你在家，我去。站住！要去啊，咱一块儿去。路挺远的，我不放心。嗯，那好吧。走吧。俺是几十年的老朋友了，我去，我去。大叔，起来，起来。大哥，你没心思了，别挂三挂四的了。
你爹的后事预备了吗？俺爹还在的时候棺材都预备好了。大叔，俺爹临死前还说了两句话。什么话？他说看见那堵墙想起王银匠。哦，恁爹临死前还想王银匠。我的大哥，我的爹，我的爹，算了，别瞎咧咧了，都起来，快打发恁爹壮观如脸，亡人如土为安，这就看看恁弟兄俩的了。大叔，大叔，院外衣、院外帽、外夹衣、件院外袍都是俺的，都是俺的。大叔，大叔，金簪珠、背心、花面，又有铺来，又有盖，都是俺的，都是俺的。大叔，大叔，三盆倒水、两盆蒸面，那七七四十九天经，都是俺的，都是俺的。好孩子。大叔，大叔，富有南昌的生，插件炉的豆豆硬，哎哎，都是俺的，都是俺的。顶呱呱的好孩子。好好好好，别说了，别说了，快准备东西。打发恁爹壮观如脸。好，大哥，咱是从小的弟兄，我总算对起你了。大叔，这是俺的。大叔，这是俺的，这是俺的。大叔，这是俺的啊。好好，预备的真好。来，招呼着打发恁爹壮观如脸。他这一辈子也算交代过去了，我也没心思了，我走。哎，大叔，大叔，你怎么走啊？嗯，我还有什么事儿？那个墙。哦，那个墙，那墙里头也许有恁爹放的东西。东西？是啊，清官难断家务事，恁大叔我也办不了。我走。大叔，俺爹死了，你就是俺亲爹。对，你就是俺亲爹。你说了算，听你的，听你的。对，你说了算，听你的，听你的。哦，我说了算。嗯，好，大叔说了算，咱就平天断。啥叫平天断？恁哥俩都点家伙去，回来咱跑这个墙，谁的命大谁跑的多，谁的命小谁跑不着，行不？对。生死有命，富贵在天。那带回去。大叔，跑哪？跑这儿。好，跑。哎呦，你呀，你呀，你呀！看那黄澄澄的，那是啥哟？人间笑话，耶！你让穷神遮住眼了，放着金子银子不跑，整块石头干啥？啊，石头！哎呀，我的天儿啊！快，再跑！好，抽水。想到了，以后当爹的就不用再上墙了。
树，大树。我管墙上守土地边，我就墙下。